龙球，哎，我看你聪明不？你说爸爸胃疼，应该吃点啥？应该吃冰棍啊！啊，胃疼应该吃冰棍是吧？你等会儿，你先把冰箱门关上去。哎，你家胃疼吃冰棍啊？那得吃药，我教你，知道吧？去，球宝找药，药知道在哪不？不能吃冰棍，吃冰棍就吃死了。哎，对喽，得吃药啊！今生有你我足矣，知道不，宝贝儿？去把那关上去去。